请起立。今日，请坐。台湾民进会众将官，大家午安，大家好。因为三点半以后，你是台湾民进会的基本的干部，那不是派出的，不是将军，就是文将、文官呐、啊。来，既然是安尼，我要请教各位一个问题：中华人民共和国，伊的即马执政者叫做中国共产党，共产党的领导人安那产生的怎样的野手？共产党的领导人怎么产生的？知道的请举手。对，一点点。还有没有问题？还没有，还没有知道他怎么产生的？安那参生的？无啦，我讲个简单的问题啦。共产党安怎产生的啦？共产党领导人安怎产生的啦？中南海大佬指定。指定。啊，大佬总会死啊！你若讲这都唔对啊啦！你啊看吼，你台湾人要建立你台湾人这个家己国家，啊，你唔知影对面你的敌人，你的对面的敌人，他的领导人是怎么产生，你都不知道啊？你怎么去？怎么在台湾民主里面当官？人民大会弄 gay， 那个都是假的，假的政权。各位，所以您我要来想这个呀，这中国共产党伊是安怎产生的？第一个，他的领导主要的领导人，那个时候啊，刚开始的时候啊，邓小平啊。发明了一套办法，叫做现任的领导人指定下下一任的领导人，就像说邓小平他指定谁当下下一任的领导人，指定谁？胡锦涛。对，那邓小平以后的那一任是谁？江泽民。江泽民就指定下下一任的领导人是谁？习近平。中国他所用的方式是隔代的指定领导人。那接着下来，共产党的领导人谁可以升为书记，或者说谁可以当作中共中央的领导人？他有一个组织啊，他的组织叫做组织部，中国共产党的组织部，中国共产党的组织部。一般来讲，组织部的领导人一般来说都是又红又专的领导人。所以中国的共产党里面，他的人民大会坦白讲是假的，他是用当政的人来指定地方上哪一个人来担任什么，然后有一个投票，他们也有投票，但那个投票啊，都是假的。伊若要人民要投票的时阵哦，伊甲你指点讲要有某咪人啊，你如果敢不投他，投票的这一些人、啊、都会，拢甲你来关啊。所以你来看哈，伊要讲究的是权力的平衡。所以像这种制度之下，中国共产党他能够撑到今天呢、啊，坦白讲是不容易啊。但不容易里面。因为他有军人的权力握在他的手上，所以中国共产党，他整个中国，他分成几个军区，七大军区，还有一个二炮。所谓的二炮就是导弹、飞弹的部队。另外呢，他的海军有三个，一个东海，一个中海，还有一个南海。那东海跟南海这两个，
坦白讲，一般来讲啊，看起来是比较弱。自古以来，整个中国的海军啊是非常落伍的。从清朝的时候，中国的海军就非常的弱。所以你看，过去曾有一个海洋局前的时候啊，全世界在海洋国家里面，海洋国家比较强的，他们会有到外面来找土地，找什么土地？找殖民地。所以你看，海洋国家在以前比较强盛的，他会在全世界里面啊领导。日本这个国家，它是因为明治维新的时候啊，让日本这个国家强盛起来，而且特别有一个人，你们应该知道的，有一个一直赞成说要实施万国公法的那个人是谁，你知道吗？29岁就死掉了，想得到是谁吗？龙，对，他叫做龙马。各位，这个龙马29岁的时候就死掉了，他是被暗杀死掉的。但这个龙马呢，他是跟当时的日本天皇跟幕府讲，如果我们日本不实施万国公法的话，我们会很快的被黑船是谁？是美国，会被他们所消灭。所以中国它的发展，你可以看中国人跟西方人有一个很大的不一样。西方人是喜欢住在海边，你们都有注意吧，喜欢住在海边，因为海边的风景比较漂亮。可是中国人他不敢住在海边，因为当时海边都受到盗匪的侵袭，海盗的侵袭，所以中国人是越往内陆住，而西方人是喜欢住在海边，这是不太一样的。中国人虽然他表面上说他有5000年的历史，可是各位知道5000年历史是骗人的，因为有文字记载也不过是只有3000年而已。中国的文化并不是这个世界上的四大古老的文化之一，它排不上名。所以有人讲中国的文化是什么样的文化，是很残忍。你知道元朝的时候，元朝来统治中国的时候，当时的中国被元朝杀掉1/4，这是很可怕的耶，2-3亿的人口一杀就杀到剩下1亿。所以呢，你也知道很主席中国人所谓的中原啊，并不是中国人，而是后面由元朝明朝这边演变下来。所以中国啊，他们说啊，已经所谓的汉民族是假的，没有所谓的汉民族啊。所以中国一点你说根据历史，所以台湾是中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根据历史，如果是他们所讲的是对的话，那今天的中国应该是属于谁的？蒙古共和国的，因为本来就是元朝的嘛。如果是历史，要按照历史来讲，所以咱台湾最近因为咱近2-3年来的，咱一直在推展国际法、战争法。各位，这个战争法，什么叫做战争法？我有讲过呢，什么叫战争法？战争法知道吗？战争法有没有条文？没有条文。战争法一般叫做惯例法。那战争法呢，在全世界上我们来讲，这个世界来讲，战争法是分成5大类。第一个，1907年的海牙公约；第二个，日内瓦和平公约；第三个，红十字会有关战争的部分；第四个，美国最高法院的判例，这个100多个判例；第五个，陆军总署的野战手册。这个
加加起来叫做战争法。所以我们要研究战争法，坦白讲没有一个成文，就是说一条两条三条四条，没有这个样子，而是因为过去的战争以后有很多的例子，这个例子就构成了所谓的国际法里面的战争法。所以你说战争法有很深的吗？有很深。但是战争法里面特别要注意的是说，在全世界里面的战争法，它只有讲说两个国家作战，这个国家打赢了，进去如何进去，还有一个出来 in and out， 从来没有讲说当占领者进去这个国家以后要怎么样，这方面没有规定。我个人也开始着手来写这个战争法里面进去以后要怎么样，这个是所谓的我们以前念书的时候啊，所谓的战地政务了。战地政务到今天为止世界上没有规则，所以呢我是希望用我自己的力量啊，我要把它完成这个部分，而在全世界要来公布，你说好不好？好，因为我们中国国民党中华民国进到台湾以后，他代替美军占领了台湾以后，坦白讲我们是吃了很大的苦头，然后我们有我们的经验，所以呢我们要用中华民国在台湾里面的很多不合法的一些措施啊，那我们要把它写成记录，除了记录以外呢，我们要写一个规则。其实战争法在惯例里面啊，讲的非常非常的多，只是说占领者都不愿意去执行而已。各位也知道，我在昨天前天的课里面讲过，当1789年美国的国父 George Washington 他当了总统以后，他当了总统以后，他跟他的美国的国会借了两本书，其中有一本一直到221年后才由乔治华盛顿的纪念馆还给美国的国会，这本书叫做万国公法。万国公法为什么记了这么久？各位，我根据我自己的研究，我可以发现一件事情，美国的总统历年来最害怕的就是万国公法，可是偏偏在美国的宪法里面有这么一条，第六条的修正案里面讲，就是美国答应美国国会制定宪法的时候就已经规定了说，美国的总统一定要遵照万国公法来做事。同时呢，日本的宪法也是一样，日本天皇、日本的政府一定要按照万国公法来执行、来做事情。所以各位，我也发现了很多在台湾里面的国际法的这些专家从来不提万国公法，甚至于什么叫万国公法他就不一定知道。因此呢，因为万国公法里面谈到一个国家的权利、一个国家的义务，有权利就会有义务，你不能只有享受权利而不去遵守他的义务。特别我们在台湾人过去，因为在68年来中国国民党占领了台湾以后，以中华民国的那种宪法，因为事实上台湾没有包含在中华民国里面，所以没有包含在中华民国的宪法里面，按照道理来讲，中华民国的法律不能够管台湾人，因为我们是战败国，我们被打败了，那打败以后占领者要遵照我们当地的法律来做事才是正当的行为，否则就是战犯。所以呢，现在我们台湾啊有很多的地方啊没有被国民党啊重视的，可是现在开始，因为我们的2006年10月24号的那个官司啊已经把美国敲醒了，就是美国人已经开始知道，你不按照战争法来执行对台湾的占领，你肯定要出事情。我讲一个例子，各位可能都知道尼克森有一个案子叫做水门案，你知道水门案是什么？窃听，有没有？是不是这件事情？水门案发生以后，尼克森因为水门案窃听，所以就下台。各位，这是真的吗？我告诉各位，我认为这件事情也许再过50年、做100年以后啊，这个事情的真相会揭开。
我的看法，他不是，他不是因为水漫，水漫只是什么窃听而已。那你像今天的奥巴马，有一个 CIA 的那个密探啊，在香港说的是说美国一直在监听个人的案子，你们看到这些新闻有没有？那这样子奥巴马是不是要下台？没有下台，现在反而把那个 CIA 起诉，那你就可以想到，那到底尼克森是为了什么事情下台？我告诉各位，你可以记下来，这是我讲的，因为尼克森要出卖台湾呢。尼克森在当年1972年的上海公报里面，他有意图企图用台湾把台湾卖掉。为什么卖掉？因为台湾他想要卖掉以后跟中国合作，然后对付苏联。你也知道中国一直在发展核武，文化大革命的时候1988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啊1966年的时候啊，文化大革命曾经有苏联向美国总统讲，现在是最好的时机，我们联合起来来将中国消灭。可是各位知道美国的总统怎么回复他？ No， 因为我们认为中国存在对美国比较有好处。为什么中国的存在对美国比较有好处？因为苏联如果把中国消灭以后，那么很可能苏联的整个势力啊进到中国里，那美国就直接跟苏联怎么跟那个中国怎么样面对面。所以美国很多的策略啊，它并不是在考虑你怎么样，而是考虑到什么美国的利益到底在哪里。所以我们今天台湾要求生存，我们第一个要考虑的是美国有没有好处。当然美国有好处的，我们去做美国才会支持你。所以我的看法，尼克森是因为想要出卖台湾。那这个案子我们要了解，当时美国住在日本的一个参议员，因为本来他是驻日的大使，后来回去美国当参议员，这个人我认为是他发动的。所以尼克森后来因水门案而下台，但是我认为水门案下台只是一个表面而已，而真的问题是他违反了万国公法。所以这件事情我今天讲了以后啊，你可以记下来，若干年后啊，相信这个真相一定会被掀开。中国美国要不要把中国消灭？他不要消灭中国。他怎么消灭中国？因为有中国的存在，苏联不会直接跟他对抗。苏联解体的时候，中国是怎么样？今天的中国，如果说中国今天解体或被消灭，苏联的势力一定进来。你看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朝鲜，朝鲜现在的领导人是谁？金正恩。金正恩有一阵子不是很凶悍吗？你有没有看到报纸每天都是头条头条，金正恩怎么样？准备要发射飞弹，准备要攻美国，有没有？为什么美国不把它消灭？美国当时还是派了 F-35 几架， F-22 两架。为什么 F-22 只有派两架？ F 的22两架，这两架的力量，一架的 F-22 可以抵挡200架，它的飞弹的发射一次可以射十几颗这个飞弹呢？为什么美国派了两架，而且 F-35 也到了？其实美国是非常厉害的。美国有一阵子不是讲说它的经济不好吗？结果朝鲜金正恩出来闹以后啊，美国大赚其钱。金正恩怎么闹？下令把他的飞弹，那个用车子装的飞弹，对不对？把它开出来，把它升上来，脚架升上来，一副怎么样要发射的样子。全世界的报纸都紧张呢，而且把照片拍了以后公布在全世界网络呢。可是第二天，金正恩又下令飞弹收起来，车子开回去放。大家都想不呢，第三天车子又开出来，脚架又上来。各位，为什么那个时候美国不消灭他？为什么？
美国要消灭真竞争很简单呢，他一个30岁不到的小毛头，以美国的那么厉害的武器啊，要消灭竞争是手一弹就完蛋了呢。我讲一个例给你听，南斯拉夫有一摆，美国的飞弹打南斯拉夫的大使馆，中国大使馆为他们个打进去，死三个。那当中那个大使馆里有10几个人，只有死三个，啊，这三个人是什么人？这三位就是间谍，这三位偷了美国的军事机密交给中国。美国的情报里面发现这三位进到南斯拉的中国大使馆的里面的时候啊，他的侦测器侦到说这三个人刚好就在一个地方的旁边啊，在开会。美国把握机会从外太空啊就射到那个窗口，哎，很准啊，不很准的呢。你用我跟你说，我们有上课政治才啊，政治才当时去在次讲的政治才先生 有我们的江苏嘛，对不对？有跟你说嘛，你有听他说嘛，那20公尺没呢，这样开钱开不到呢。你不要以为说很简单呢，给你 一把枪，你要射杀一个人没有那么容易呢，手枪都打不中了，竟然导弹能够射到那个飞的那个窗户，把那三个人打死。打死了以后，那个时候我刚好在中国了，我在办学校，我办大学。很奇怪的，当天啊，中共中央啊下令这些学生要出来示威，在中国要示威是不太容易，可是他前面示威。示威的时候，哇，当天下午啊，好多的学生啊都唱歌，然后排队，因为我在成都，成都有一个领事馆，当时我要阻挡都没有办法呢，因为什么？因为共产党中央的命令，那我也没有办法阻挡啦，他们就出来啦。可是第二天突然之间这些学生都不出来了，因为 原来是讲说要2天呢，结果呢就不出来了。奇怪呢，啊，那只能出去一天而已，啊，第二天他是美国用什么方法让那些学生都不出来，你知道学生里面有很多就是高干的子弟。当天下午美国大使馆就派人去跟那些高干的子弟讲，我告诉你哦，你如果明天你再出来游行，我帮你拍了照以后，我保证你一辈子进不了美国。啊，那么厉害吗？所以第二天那高干也没出来，什么人要再出来？拢总在里面。但是前一天呢，美国的那个领事馆啊，那个大门啊，却用火啊给烧去。啊，现在变成怎样？本来是说美国说你要赔我的南斯拉夫的那个大使馆，美国说那可以，我赔你，但是你要赔我的领事馆给你烧去。啊，谁赔较多？中国赔较多。所以我跟你说啊，中国人干嘛不要强，他要面子，他赔你较多钱都没关系。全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的高级的上层的领导人啊的子女通通在美国留学的啦。我刚跟你说，所有中国的高专都他们的后生都是美国人，因为去美国读书全留下来回来，所以跟台湾的情形有同样吗？同样。中华民国的高干，中华民国所有的都怎样，都留在美国，都变成美国人。国民党多恶劣，陈诚的儿子他那个陈履安啊，他要读书的时候怎样，高中的时候只有一年开放说高中毕业可以出国去留学，所以去外面留学。一年后他出去留学了，那个政策又关闭一年。啊，如果有的说的，如果会比较巧也要对，啊，如果说的到你要出来的时候没出来，满18岁就不能再台，不能出去了。所以你要知道从以前跟认真的看，所有的政策都是为他们中华民国在创，从来没有考虑到我们台湾人。这种题外话啦，上最重要的我今天要跟各位说，就是说美国跟中国会相见吗？不见。
我跟你保证绝对免。是安怎？因为中国自己知道，他的武力跟中国差得很远，哎，跟美国差得很远很远。哪要战争？美国跟我讲 ，Roger， 五分钟就结束啊！啊，五分钟就结束，免哪结束？又讲所有沿海的指挥部，美国已经全部把它监控掌控，开战，从外太空飞弹。蒋介石所有点全部歼灭，这款经营跟伊拉克同款。伊拉克当时的陆军是全世界的三名内，第三名，应该自称三名内。为什么当美国跟英国的部队进到伊拉克以后，他们竟然马上就投降，而且是一个师一个师的投降？为什么？因为所有的指挥系统通通被美国用飞弹把它歼灭了，部队没有指挥系统就没有办法打仗，部队失去了指挥也不敢作战，所以他们在投降，是一个师一个师的投降。结果那个时候的战争我印象非常非常深刻，整个伊拉克好像只有一个人在作战，就是他当时的外交部长。外交部长对着媒体每天都在分鸡鸡，我们伊拉克又打赢了什么地方？哎，又怎么样？结果美军已经打到他家的门口啊！伊国讲啊，我们已经占领了什么地方？我相信这个新闻你拢冇看。所以你也知啊，即摆战争啊，唔免讲都爱去现场才看得到。即摆战争啊，电视拢看有啊啦 ，CNN 拢实况转播啦。所以我咧想讲，奥巴马真厉害呢吼，伊坐到因家的办公室。就天空看到啥战争的情形，所以即摆战争唔是咱所想的迄种的。咱若要发展到迄款程度啊，我甲你讲，永远无可能。啊，咱爱安尼发展啊，免唔免？是安怎唔免？足简单诶嘛。咱用法律，我们用法理。法律啥物人制作诶？你美国制作诶。啊，你若美国制作，你要不要遵守？爱不？哎、欸，你怎么知道要不要遵守？他要遵守啊！啊，那不遵守啊那，咱就叫美国国会给弹劾啊！所以要不要遵守？他当然要遵守。这遵守内底，你爱怎样？美国一定为了他自己本身的利益，所以咱起码有在想，台湾到底要安怎才走着出来？当然，我们要考虑两件事情：第一个，美国的利益到底在哪里？你甲看，美西战争，古巴。把关塔纳莫湾永远，别当讲永远了，九十九年加九十九年时间到还可以续约租给美国。日本普天间基地九十九年加九十九年租给美国。菲律宾这个克拉克基地，苏比克湾的海军基地九十九年加九十九年租给美国。台湾。内湖两万坪，九十九年加九十九年租给美国。各位，你想看卖啊？台湾的内湖金湖路一百户，租予美国九十九年，搁再九十九年，时间到还可以延续。哎、啊，这是租还是卖啊？因为美国宪法有规定，美国不可以再拥有其他国家的领土，所以这个时候只有什么？租嘛啊，九十九年加九十九年到了以后还可以续约，而、啊、且是到底是咩啊租？你讲咩啊租？你讲咩啊？慢慢讲租呢？我们他没有免费，他付钱给你，伊付钱给你，这是租啊咩啊？哇，咱拢唔知租啊咩啦。伫美国来看，我甲你租呀、啊，你要抗议，我甲你租，我付你钱呀、啊。所以卡斯楚，迄、那个关塔纳莫湾，迄钱已经伫迄个一九零二年到即嘛。已经差不多百几年啊，迄钱拢放伫国际银行以外个领。哎，那咱那时候那边领无？那边领无？要领无？要举手来，要的举手。啊，无爱举手。我甲你讲，那我要去领。我哪会歹领？我当然个领啊。伊安怎讲？你无注意嘛爱注意啊。行啦，伊占领嘛对不对？啊，但是呢，虽然我要去领。我会阁甲伊讲哦，我毋是干呐要租你这个所在尔，我有所有的港口，你若要租，我拢租你。
啊，你若要翘移兵，要迄、那个、迄、那个军事基地，我买当租你。啊，咱免做兵啊，喂，做兵，唔是干那做兵尔呢，还要饲兵呢。啊，饲兵都要买武器呢，要偌济钱你敢知影？几啊千亿呢？所以台湾人啊，台湾人啊，你唔通叫是讲什么国防啦、啊，已经遐尼啊强的国家，你要甲伊拼，无法度啦。啊，若歹做的时阵真简单啦、啊，啊，你好加再回占领。咱若真正去予中国占领，啊，害啦死啊！我甲你讲，好加再是美国甲你占领，所以拜托美国永远来占领，钱予咱就好啊。我讲的吼，拢唔是假的。我是讲真的，是安怎讲呢？伊今日甲你讲，其有足侪国家吼，要想甲咱同款呢，想要美国去甲伊占领、甲伊占领呢。但是你知影吼，你美国甲你占领，伊得爱照迄个国际法来呢，袂当乌白来呢。所以呢，今日美国甲你占领，咱到这个时阵，咱同款甲美国要求，你敢若人权爱行我，啊人权要行咱的时，爱用啥？真简单，就是啥？对啥？嘿，万国公法内底，你爱行这个，咱互咱有人权。啊，咱台湾人不爱摕中华民国的护照。我早起有分迄个单互你看，迄单已经讲啊，是本来中华民国这个当局啊，是不爱互咱放弃伊的国籍，但伊即摆要互咱放弃。但是伫法律面的来讲啊，咱台湾人是无国籍的，因为美国法院已经宣布了嘛，我们没有国籍，我们怎么放弃？是中华民国。在1946年1月12日，用伊的行政命令，将咱强迫集体规划为中华民国国籍。啊，即马会当放弃，是因为咱过赢以后，美国甲中华民国讲，这些人若无爱做你中华民国国民，你爱行人自由。咱若放弃这個中华民国国籍以后，但本来就无国籍啦，但是因为伊台湾当局用伊的行政命令。把你卡这个国籍里内底，咱就会当来申请正正刚刚的台湾人的国籍，同时会当找到台湾民政府被美国的军事政府指导下的身份证加旅行证件。咱已经有身份证啊，咱即马干那欠一个物件啥？旅行证件。所以我相信，国再免几个月，尤其是9月初8，伫遐记者会开了后。这个身份证，我现在预估应该在那个时候啊，身份证的样本啊就出来了。这本的身份证，哎，这本的旅行证件，那个标明什么色？你要看吗？绿色。你要啊？还是大家来听他来讲，要决定什么色，好不好？好不好？未使呢，还有规定的呢。哪色的牙签？哪色的牙签？啊，红色的牙签，粉红的牙签。金黄色的牙齿，袂歹哦，金黄色啦，对，黄色的啦。我甲各位讲，这是啥？被占领地区的老百姓，诶，迄个旅行证件是黄色的。是安怎？我毋是有摕咧一张相片，互恁看，这色啦，这色是啥物色？黄色的嘛，对不对？啊，伫内底写啥？米国、琉球列岛有无？咱即摆后摆遐爱写啥？台湾列岛，台湾两个字已经符合了普尔摩沙加上澎湖，啊，也开始美国是啥？美国民政府，所以咱会记哩，台湾民政府其实就是什么？美国民政府啦，因为台湾人，他们讲我若甲写美国民政府啊，他们来回去，所以咱来用台湾民政府和大家人。一张先来了解，其实台湾民政府的头前爱加一个美国台湾民政府，就是这张啦。这张旅行证件就是咱即摆努力的目标。我再讲一个例，互你听。大日本帝国，日本天皇宣布投降。1945年9月7日，伫东京湾签迄个投降书以后啊，内底的一般命令第一号内底有讲一句话，要求讲琉球。向尼米兹上将投降，台湾的日本人，日本的军队向蒋介石投降，越南也是同款，要向蒋介石投降。我先嘛请教各位，琉球甲台湾，琉球
甲台湾是第十方面军，就是日本的第十方面军。迄当阵的安藤利吉就是司令、总司令呢，就琉球甲台湾这两个所在防卫军备的司令。我请问恁各位，恁敢知影这个代志？台湾无问题，安藤利吉代表日本的军队向丹羽伫中山堂举行投降典礼。琉球有投降无？有投降举手？无投降的举手？啊，唔知的举手？琉球啊，无投降。没有投降，谁来无投降？你未记得呢？我有跟你讲过啊，琉球这个部分是第十方面军的司令啊，是啥物人？安藤利吉啊。所以安藤利吉在迄个时阵，9月9号，中国在举行投降典礼的时阵，安藤利吉无去呢，伊干那派伊的参谋总长去参加尔呢。啊，这个琉球无投降。所以在历史上来讲，琉球没有投降，而且伊后尾啊用一项代志，就是讲安藤利吉向蒋介石投降，已经甲包含琉球甲台湾向联合向这个同盟国投降。琉球甲这个也做台湾这两个所在是属什么太平洋地区呢？太平洋地区，所以中华民国的。1945年10月25号举行投降典礼的时候，你甲看迄张图，迄、那个投降典礼的迄张图，你甲看麦啊，这足趣味的呢。迄、那个投降典礼10月25号的投降典礼，迄张相片拿好出来。10月25号的投降典礼，来这跟咱想想，中国战区立法，中国建区台湾省受降典礼。拍摄哈，琉球、台湾是啥？太平洋战区，所以一开始咱就叫骗去啊！啊，搁这个投降典礼的外口看起来，咱以前在读册的时候他们讲咱不要看这个图啦。但后面有彩色的图哦，你就应该也要看。这个乌白迄旗，才有三支的美国国旗呢。啥那美国国旗拢，逐摆拢插在头前，记得见。顶关是插啥？美国国旗。这导航顶里那插美国国旗，因为美国就是台湾这块土地主要占领权国了，他是征服者，征服者才会有占领权，不是征服者没有占领权。这是记得见的那个美国国旗，你看。所以我跟你讲，刚刚看到这个旗，我就知影，中华民国三军，美国已经全部进去了。把你完全掌控了，所以刷下去，在顶个月，所有台湾的新闻里面，媒体里面有讲，三军指挥中心已经怎么样？撤销。三军的指挥中心撤销，表示没有指挥官了。啊，没有指挥官，一个国家没有指挥官就是怎啦？哎呀，没去了呢。所以我跟你讲，中华民国要离开台湾，是不是讲假的呢？是说真的呢，你看他的三军里面，他的 logo 舰车、船、飞机，中华民国的 logo 都拿掉去了。所以中华民国今天的地位跟我们台湾民政府的地位是完全一样的。中华民国的部队215000人，现在变为12万人，12万人的观念是什么？只是自卫队而已啊。所以这是最新的啦，这是哈5月30号那边了，刚好拄到因的移防了，前前后后的车子，你有看到一个中华民国的 logo 吗？拢无呢，通通没有啊！你看头前后边这炮兵啊，拢无 logo 呢，为什么都没有？啊，这男是要走喽，啊，要创啥？我看伊嘛无枪支啦，无炮弹啦，所以这摆还够军队吗？已经没有军队了，但是没有军队，为什么中国不打过来？中国哪会不打来？中国会打，哪会不打？因为
因为美国在后面呢。你也看，有历史以来，为1945年开始到今日为止，中国的军队有没有一卡波打来到台湾？有一粒枪支拍到台湾无？无呢？你看，你没有军队，你起码起码中华民国已经没有军队，为什么中共还不敢打中华民国？为什么？因为美国在后面呢、啊。美国在后面，所以台湾安不安全？绝对安全。所以现在很主席，你发生的事情你都不用烦恼，谁要你不用烦恼。不管吴伯雄，我们去年的6月2号一个法签了，6月30日美国的第七舰队离开台湾36年进到我们的左营军港，头一次36年后进来，那个新闻你可以看，我们也有那个新闻可以让你看，那不是我们这些三个黑白说的。所以我今天要跟各位说，我们这些国际班的人，你的观念一定要 很清楚、哦、那个新闻应该有吧，那个6月29号的 ECFA， 那个是 TVBS 只报一次他就把它拿掉了，他只有报一次。我们的那个新闻我哪有2012年，就底下美军第七舰队再度来台，2010年6月29号，国民党跟共产党完成和解，埃克法签了，签了以后安那已经抵定了。这张相片哦非常难得，迄当阵中华民国新闻拢总封锁。但是拄啊好 ，TVBS 有翕啊，伊个军队甲迄个美国个海军入来内底，你有看无？啊，伊个迄个标题啥啦？美军撤台30年，其实36年呐。第七舰队个官兵再度来台，啊，伊来台湾个时阵，第一个部队塞去倒，军车一台塞倒，一排啦，一排军车塞去倒，清泉岗呢，伫清泉岗呢。无人知呢，台湾人无人知呢。无奈啊，美国甲咱讲以后，咱直接宣布，哦吼，遐个台独个啊，甲吐头吐甲密密麻麻。迄当阵呢，为着要证实讲，美国的部队、美国的飞机已经到台湾了，迄当阵咱嘛有叫人去清泉岗去探呢。啊，你家己去清泉岗，你敢探袂着？清泉岗有够快，足快呢！你拿那个 Google 的那个地图啊，你去看一看，那有够快呢！当然，那个导弹哦啦有啦。啊，去看的时阵，要去看到那个飞机场内底是不是有美国的飞机，看袂着呢？啊，咱的人嘛真甘心呢。啊，去安那，透早5、6点去，去看奇怪，拢无看到美军的，可能美国人睏了较晚款。啊，怎伊真巧呢？拄啊有人去食早餐，拄啊两个饼啊，入去一个早餐店，伊甲对入去。啊，伊叫啥？伊就计先坐到边啊，甲伊食饭。啊吼，去甲伊问讲，啊，你敢是你们服务地点是不是在清泉岗？伊讲是啊。啊，你有看到美国的飞机无？伊讲无啊。阮是宪兵啊，所以阮都无看到飞机。啊，你飞机伫内底部分，阮看袂着啊。迄当阵。早餐店的头家徛伫边啊，听到这样、個，都计较台湾人喜欢个性啊，都计较。我有看到，头家讲我有看到了。啊，伊甲问讲，啊你怎么看到？啊你来看会到？因为我每天早上要送早餐去给他们吃。啊，你送几分？一天送150分，啊一份早餐是100块呢。啊都啊食真好呢。好，100块早餐，真好呢，对不对？麦当劳一顿嘛才偌济，36块嘛，干不是？39块，歹势，我甲减减价，爱食100块呢？因阿多食100块呢？所以伊每一工3、4点，都因全家要动员来给准备早餐，150分，啊，甲送入去内底好食。啊，咱的人就先甲问讲，哦，啊，你有看到美国飞机无？有哦。
美国飞机拢足大只诶。伊甲问讲，袂使啦，迄袂当去翕啦。伊讲足大只诶，啊伊讲，啊你也知迄美国诶，嗯，啊美国诶飞机拢嘛有那张一个美国的标志，啊你也知迄毋是中华民国诶，啊中华民国细只只尔尔。这头一摆，啊毋过转来，过一个月以后，咱这人过去，我这摆头家无得咧啦。啊，即马无得的时阵哦。伊就随家因太太，迄、那个头家的太太甲查某囝，因为足早因就咧做早餐啊嘛，家问，啊恁头家奈无伫咧？然后阮头家咧无闲，啊无闲啥？嗯，啊阮即马都暂时都爱供应迄个早餐给因啊。啊即马供应的几分？伊讲诶，即马较少120分，有当时120分，有当时爱180分、200分，所以我袂把甲你，我已经绝对让甲你证实。美国的军队即马伫台湾，啊，过来，唔是干安尼尔尔，你知影我有捌的 CIA 嘛，对不对？会跟我见面嘛，每一个月来跟我见面嘛。啊，我有甲，我捌甲伊问，因即间拢两个人啊，我甲问啊，我讲，欸，啊，恁安怎来？因为阮坐飞机来，我讲当然嘛，啊，无你敢用飞的哦？我讲，啊，恁坐，我讲，欸，啊，恁要经过迄个桃园的迄个，我是超刚刚问的啦，要经过迄个海关吼，会足麻烦的无？因为我们不经过海关啊，啊，无恁经过啥？啊，我就落飞机就直接出来。哦，啊，安那，我未看到迄个中华民国制度呢。无啦，我唔是啦，我位台中啦。啊，台中是啥物人？青团工嘛。我甲你讲，每一天固定暗时3点到4点，一定有一班的美国的飞机啊，为青团工飞去关岛。遮清楚啊，台湾人都唔知呢。美国人。诶，部队伫咱台湾，有伫青山港、伫嘉山，讲一个较近的，伫咱的隔壁，新竹的乐山。乐山，恁知影无？知影举手。好，在你们那里，你有没有看到美国人？你啊，没有进去，你不能进去啦。但是，我甲你讲哦，你做哪个蛋哦，伊都一定去条路尔尔嘛。因伫遐值班，拢爱穿便服，但你也敢看到伊个头毛，拢系马桶盖，迄就是啥？海军陆战队。你想看卖啊？过来顶个月，咱个政论节目东森台，有迄驾驶员，中华民国空军驾驶员穿迄个空军的衫，伫遐哪讲？伊甲你讲个啊？伊讲哦，足奇怪呢。我有一种现象哦，我凭什么让台湾人拢知影呢？人讲什么现象？啊，奇怪！啊，是安那中华民国买的飞机上好的飞机，迄两架放伫关岛，迄两架是啥物意思 ？F-22 啊，啊，一架几啊十亿呢？啊，刷咧，国家讲啊，飞弹拢放伫第七舰队的航空母舰顶关，啊，若要用，甲个申请？喂，你拢袂晓想呢？领导人买面子？你无你使，放伫恁隔壁，互恁隔壁人使，你卖无？卖举手。拜托拜托，阮兜嘛欠一只面子啦。有较讲的吗？啊是安怎？因为美国是主要占领宽广嘛，台湾拢控制嘛，台湾的所有一切拢是伫后壁嘛，台湾人拢唔知啊，啊所以咱直接大家拢唔知的戆。推下面的情形之下，台湾人无发展这条路，我跟你讲啊，咱的英英万万，咱的健健顺顺，永远就做奴隶啦。你讲对不对？对对我们，无人讲，伊讲奴隶拍破是讲吼，是啦是啦，战胜啦，不要紧。我跟你讲，咱要搁做奴隶无？要下架手，但是你要牺牲生命无？当然无啊！啊，不爱做奴隶，啊，佫不爱牺牲生命，安尼要安怎？用法律啦，对不对？两个看影片内底，一到拢咧用革命的，佮嘛有人会，因为较巧会甲你塞弄啊。哦，去革命，去革命，莫做你遐戆啊！革命要变做革命先烈，你要做革命先烈吗？你爱做啥？革命先行者不能当革命先烈啦！啊，好冇？来，唐人古，革命先行者。革命先行者。过一摆，
革命先行者，会记哩，即句话吼，要藏在你的嘴内底，甲你的朋友讲，我们要当革命先行者，我们要当大佬，享受一切。咱若接受政权，就享受一切嘛，对不对？啊，你何必就当先烈？啊，若要先烈，互伊叫去，恁去做革命先烈。啊，若革命先烈死去以后，我甲你藏伫靖国神社。无啦，先行者未死，先行的人未死。啊，你先行，你像咱即摆先行啥？咱的身份证拢先行嘛，对不对？啊，这身份证先行，啊，你民政府你阿爸要敢负担，足简单的嘛。我们如果这掌政权，那一般老百姓申请身份证爱钱无？免钱。啊，你讲哎，啊，我嘛吃亏，我是千块客，互你收起安尼，你是我收的啦，那交给美国去。咱有政策。5000块用消费券献给你，安尼好唔好？哎，拍手啊！哦，啊，有人无拍手，啊，无拍手，不爱献哦。所以我跟你讲吼，革命的工课也好，啊，做咱台湾人吼，要得到政权也好，爱用头脑。我再讲一摆，你爱用头脑，但系若无用头脑吼，你会死较足歹看。尤其咱即马台湾民政府伫即个时阵。在这个时机的时阵啊，中国人伫紧张，美国人伫紧张，日本人打拢伫紧张的时阵，我们要沉得住气。我们沉得住气，安那？我们按照当年2010年的时候，我们9月8号在美国举办的酒会的时候，举办酒会以后，美国的国安单位告诉我们这80位的台湾人，他说：“从今天开始。”我们已经替你们台湾民政府这些人已经把你备好一条道路，请你们按照这个道路一步一步一步的往前走，你们就会成功。啊，对不对？你不可以用跳的，台湾人很好跳的，啊，台湾人很好用什么？西瓜挖大饼。我跟你说，今天你反对我们台湾民政府的，明仔绝对比你较早啊，跳出来讲哦，我老早就发现了。你唔相信？你去看麦啊！我嘛你讲，遐民进遐所谓的台独的派别啊，即马足济派，很多啦。遐人，你敢看？最近因的言论拢开始啦，偏向我们啦，你帮无注意？伊即马吼，甲你饕餮，你的论述啊，一摆一摆一摆饕餮，伊就吼渐渐啊，渐渐啊。你看你无看，伊就甲你用你的一条；啊，看你无看，他就阁讲一条。各位，唔免遐艰苦啦，直接来收分就解决啦啦。那就遐济条。真济人，那你办身份证，拄啊开始甲咱吐槽，办什么身份证，迄种嘛假。啊，即嘛假，你要看即嘛台独的一挂派别的办身份证，你有看无？足济上无三四个单位伫办身份证啦。啊，即嘛身份证伊哪办？伊美国无要甲办啊，伊用啊用影印的。啊，是不是用印的？我讲那边用影印甲印的，我唔免1000块啦，50块就甲你办啊啦。即摆影印一张爱偌济？2块，安尼好，安尼我50块，我阁赚48块呢。迄个无效，无效嘛。啊，有人讲，啊，你这个身份证没有用啦，没有关系，没有用。你去美国，咱即摆哎，咱请咱今日哦，咱要阁为加拿大转来三个朋友嘛，哎，加拿大转来。你三位朋友在哪？哦，来给他拍个手。哎，足感谢咩呢？父母亲带儿子来呢。我台语你听得懂吗？听得懂哈、哦，因为我们有高沙同胞，所以我逼不得我要讲一些华语，掺杂在里面了哈、哦。你要看哈、哦，为加拿大回来，不是跟他三个娘呢。为加拿大、为澳洲等来足侪呢。当然，因即款的心嘛，咱来解学咯。因要等来，因不一定要做官呢。我去加拿大是要让他做官，但是，一份心意，对台湾人的一份心意，这是非常难得呢，真正非常难得呢。所以我当看到这种啊，我看明我非常感动。所以哦，请这款的朋友，台湾人伫澳洲。在澳大利亚、在德国、世界，足侪台湾人拢因为安尼，倒来台湾受训。哎、欸，我嘛不爱照安尼受训呢，哎，足艰苦的呢。你唔能叫伊讲我伫咧讲话足爽的呢，
一点都不愉快呢。安怎讲？讲煞拢规身躯汗呢？啊，阮若问讲，你讲煞讲有钱好摕呢？无钱好摕，都爱立只食饭费呢。所以吼、哦，有通想想诶吼。当然，阮太太今日毋系无伫遮啦吼。当然，阮太太，伊讲喂，阮太太是真好。啊、哦，当我结婚没有很久啦吼。啊，你想看咩啊？看我含结婚都足侪人有些意见呢。你想想看，如果我结婚是危险的话，你想我会去害阮太太啊？会不？表示讲我敢结婚，因为我以前有讲过，台湾政府这条若摕到，我就要结婚。那你这条当时摕到，伫今年3月15号摕到台湾政府的执照，来台湾政府执照，给大家看一下。美国官方伫2013年的3月15号批准台湾政府的执照。啊，同时伫2010年的10月4号，因为7月4号，咱伫美国设办公室，3个月以后，10月4号，我们成立的。啊，这个是啊，台湾 Government Foundation， 你有看无？3月10号批准的。啊，过来，伫2010年的10月4号批准我们台湾民政府。各位，你想看咩啊？我刚才讲一个就道理给你听啦。如果10月4号啦，10月4号几只？几只？10月7日有啊？10月7日，2010年的10月4号，7月4号啊？3月18？不是啦，迄15号啊，15号批准啦。啊，佮摕到迄、那个，迄是台湾政府啦，啊，即台湾民政府啦。对啦，啊，这个是迄个台湾 TCGA 啦，有两张啦，无同款的两张啦。所以各位，我是安怎会当伫今年的4月7日结婚？表示讲，我带领大家人绝对是安全的啦。你讲对不对？对，就是安全，我唔正敢结婚。啊，你不要去想，我敢有可能去害死阮太太因全家哦？无可能啦。所以我要让各位知影，咱行的是法律这条路，我绝对不冒险，我绝对有法度来带咱台湾走出一条绝对是安全、康庄、幸福的大道，对不对？啊，我有看到阮太太坐伫后边啦，哎、欸，站起来，大家看一下，看见，这是阮太太。阮太太不是幼气的啦，阮太太已经50岁了呢。哈？阮太太50，你问伊看是几岁讲？哈？哈哈哈！哦，阮太太，我来下课恁家去甲看。我甲恁讲吼，我袂当讲伊迄、那个年龄啦，迄、那個、秘密嘛吼。啊，但是我因为你头讲幼气，不是啦，50岁啊啦。完了。好嘞，哎、欸，好啊，停，我要和大家讲是讲啥，重点在对。我敢结婚，在这个时阵搁结婚，恁就知影讲，这绝对是安全的一条路。哪会危险？我会去连死，我绝对未结婚嘛。就是我敢结婚，所以，敢针对这点。您在对台湾民政府都完全正确啊，干不是？对不对？就简单的逻辑嘛。如果真的很危险，会叫你挨死，我哪有可能结婚？所以，因为结婚，阮太太佫比我较小心呢。咱这条路向头前行，绝对袂当出错。所以我要甲各位讲，咱台湾民政府的措施所做的代志，每一条拢一定爱照法律来行。可比讲，美国讲你要训练4000名，咱就认真训练，无计较。当然啦，有较慢。安怎讲呢？咱一摆七八十个，啊七八十个伫训练累积嘛，好不容易咱即摆才有2000，差不多300个、400个啦。
这国际班的，啊，那初级班呢，差不多3300位左右，真紧，哈、哦，真紧哈、哦，这个做初级班哦，马上就满了。但是满以后，咱如果继续训练，会，因为总是有一挂落米啊。你知影迄个啊做，伫这个稻谷，你知无？稻谷原来这是空的呢，啊，空的要安怎？啊用哈风，迄、那个风风车有无？迄叫迄叫叫啥？迄个。风管用风管啊啦，爱甲加掉嘛，甲就是迄胖诶，较胖诶，爱甲加掉嘛，敢毋是？所以同款，同款，台湾民众同款，同款的情形，咱爱甲泡掉。所以前这边有个人啊，他讲内底要搁存在讲台湾要独立，是变啊独立。美国讲真简单嘛，我美国政府，我美国总统和日本的天皇战争。台湾这个土地是日本天皇的，将来台湾要怎行？要问什么人？日本天皇。琉球当时兴和日本政府的时阵，因为日本天皇现出是暂时未使你管琉球的代志，伊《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一条有讲，啊，所以伊只有安那交予日本政府。日本政府严格来讲，伫法律上来讲是托管琉球。但你也知影，美国要兴琉球。和日本的时阵啊，唔是白白行李呢。啊，有个人咧讲啊，琉球经过公投都同意，所以才还给日本。No， 没有公投，你唔相信，你家去问琉球的人，看伊有公投无？这是经过啥协商尔尔？协商以后，兴和琉球是安那协商？是安那美国来协商？啊，来美国甲日本政府先协商。伊甲日本政府啥物人协商？上，唔是日本天皇，因为日本天皇袂当讲话啦，含伊个首相协商。兴和日本政府的时阵，日本政府阁赔偌济？3亿2000万美金啦。所以我伫烦恼，咱美国要甲咱谈判的时阵，你爱偌济钱兴和美国？因为美国讲，欸，我为着打台湾。其实伊无怕呢，但琉球伊有怕呢。琉球伊用800几只军舰，啊，佮牺牲30000人呢，所以这钱爱赔呢。琉球的所有权是谁的？日本天皇的。但是美国占领，所以伊的占领权是谁？是美国呢。啊，美国即马要行李，当然佮你讨钱啊。我怕琉球的钱，你爱还我？啊，行啦，这3亿2000万，所以我咧烦恼啥？台湾呐，甲美国谈判，美国一定讲，你也还我钱，对，因轰炸的代志，咱嘛爱算，所以即马这台谈判爱计较呢。所以咱的中央政治局长林怀亚少年啊，我即马开始甲伊训练啊，这谈判爱计较呢，美国，伊甲你拍。伊牺牲人，伊当然咱滴个钱吼，伊用炸弹甲你顶，伊即马讲叫你阿行呢。好，这个是卖甲浪费时间。这个代志，咱后摆一定要甲美国谈判。伊讲好，我即个台湾即个土地，我行你台湾人。但你台湾人要安怎甲我美国算？我甲你保证，他们一定会拆出两个条件。第一个，恁爱有所在，英文伊唔敢讲英文伊个啦。做我99年加99年，啊，等于是卖伊啊啦！我跟你讲啦，啊，这有要紧无？有要紧无？有要紧的举手，不要紧的举手。那你这就对啊啦，不要紧啊，哪有要紧？因为你做好也对，做愈济愈好。人家你徛为兵嘛，恁后生、恁的孙啊，免去做兵啊，安尼唔好吗？好的不得了，我跟你讲。所以，这咱一定要答应，好吧，做你。第二点，伊会讲啊，我当时伫台湾牺牲遮济，啊，你爱赔我，啊，要安怎？啊，伊就讲啊，琉球赔我3亿2000万，啊，你即马台湾要赔我偌济？天龙赔啊！天龙叫你钱啊！我甲你讲哦，即款的政治的代志，袂当安尼讲啦。这个时阵哦，咱若要较紧得到政权哦，我们要答应他，但这個答应。要一点技巧，这个、技巧要安怎？我今晚我来讲。
哦，我这话歪讲，但是各位，请你相信我，咱和遐中央政治局遐人一定会想出一套真好的方法，和美国来哑口无言，来照咱的意思来做，安尼好唔好啊？咱台湾这侪年来，六十八年来，确确实实拢唔知影讲要安怎才好。有真侪因真侪人，你啊看历史上，尤其这几年啊，六十八年来有偌侪所谓的台湾的爱国志士，一直讲台湾独立，台湾这台湾独立是为对开始化。迄当阵国民党的统治，为着我和国民党统治，啊，煞台湾独立。但是化台湾独立，日本时代嘛有。日本时代什么人化？迄当阵有一个台湾文化协会，台湾的农民组织，迄当阵因在化独立。但是迄个时阵独立，因为是1945年的四月七日，日本的宪法还未实施，所以也上化。所以伊那化，日本警察给抓到，拢关偌久？上济上济偌久？哎，是是，无啦，29天啦。上济上济，甲你关29天。啊，那国民党来的时阵啊，无同款啊，抓起啊，枪杀，啊无抓起啊，无期徒刑。日本迄当阵因为还未实施宪法，所以伊敢那甲你关起来29天尔，29天到就放你出去。但是中华民国对台湾人，你若话要独立的，甲你枪杀，无期徒刑，伊是无完全无同款的。所以你甲看吼。啊，是安奈讲，甲你判无期徒刑、判死刑，迄是因为占领者的心态，伊把你当作你在反抗。占领者的意志就是命令，所以你啊看二二八会死遐尼啊侪人，的原因伫倒，就是占领者甲被占领者两边不一样的心态。中国人伊讲我是占领者，台湾人是讲。中国是伊个母国，认识错误。你家认讲伊是母国，所以伊无甲你认啊。伊是认讲你是战败国，你爱听我个啊。你若不爱听我个，你就是造反啊，你就是叛变啊，所以甲你抓去枪杀。这种很完全不一样的心态。所以我要讲这个事情的主要的重点在各位，你在这里接受了法理的训练，法理的熏陶。你的心态要改变啊！这个心态的改变不是一天两天，你回去以后一定要看那本《新台湾论》。我建议你，当《新台湾论》你看不下去的时候，不要看，先放在旁边，隔个一天两天再回来再看一遍，多看几次，你就会了解那个书里面在讲些什么东西。台湾的未来只有一条路。台湾的前途也是只有一条路，就是我们要按照法理，刚才这个法律有法度救台湾而已，其他拢总无法度啦。啊，若要维持现状，我甲各位讲，死死会较好啊，较简单啦。啊，若无爱死，刚才这条路法律无其他路好通行。所以我甲各位讲，恁足辛苦的，恁来受训6天，初级班3天，高级班3天，恁要得到得的物件，就是我即马甲你讲的，占领不得移转主权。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那严格讲起来就这两点而已。你用这两点去甲想，你就知影讲到底我们在这里受训的主要的目的在哪里。所以呢，时间也真紧啦吼，哎，稍等下吼，这个话咱的迄个做议长，那个议长是我上届敬佩的一个学者之一啦吼。我唔敢讲干那伊啦吼，因为有几下拢我真敬佩。这个议长呢？最近吼、哦，为着拼台湾这条路啊，他们伊身体本来是足勇的哦，啊，即摆身体啊较无好，啊，但是呢，哦，伊的讲话哦，迄个丹田啊非常有力，所以呢，我要先来休10分钟了，要来给咱议长来上这个做闭幕式，啊，闭幕式以后一个哩，3:30要拍照，拍照2分钟而已啊，所以你唔通去整理行李才要来拍照啊。先拍完照，再去整理行李，安尼好唔好？谢谢各位，多谢。各位好，请起立。今日
休困十分钟。